我第一次看他们打这么大的肉，打得转起来，这么大的肉，他们能把它打起来，是很了不起，很不可思议了。打起来肯定很吃力了，看我们看着很吃力嘛，怎么还在那打呢？是的呀。今天我79了，打这个健身，强体健身。我们男女老少啊，都基本上都是60多岁。我打陀螺已经打了4-5年了，这个大陀螺呢，我们经常在打，觉得很开心很幸福。我们老有所乐，解决了两个问题，一个问题是我的颈椎，我2天就不犯病了。第二个就是我们60多岁的人，呼吸很困难，打了这个陀螺2天呼吸不困难了，我就坚持打下去。我今年70岁了，我打陀螺打了很多年了，打这个大陀螺都是有技巧的。不是没有技巧，你没有技巧能用吗？打有没用呢？在这个打陀螺群里面，我算是最年轻的了。我跟他们一起打了有大概快2年了，锻炼身体很快乐，每天和老年人在一起都可以，不存在年龄的代沟，对，没有年龄的界限了。这个第一次，今天是第一次打这个大陀螺，刚开始是打这个大陀螺是很害怕的，他们叫我不要害怕，都鼓励下，我就打起来了，大的。很开心，我是2019年3月份中风了，天天打，一天打1个多小时，还是坚持下来了，现在可以，现在身体好了，很好了。我们这个团队一共有50多个人，走进这个陀螺队，是我亲自自己组织的，男女都有。平均年龄在64岁左右，我们在一起打这个陀螺，锻炼。那个小陀螺呢，大家打得不过瘾，所以说，我这做这个1960斤的陀螺，打这样的巨型陀螺呢，最少一边是一个，一共22个人。才能够把这个陀螺七节的才能够打得转，所以说打这样的巨型陀螺，它不是单凭你一个人能够完成，所以要有团队精神。这个陀螺实际重量1960斤，号称2000斤的陀螺，它的高度有80公分高，里面是铁轴心，外面是木头做成，直径75公分。是我屈指，自己制作的这个陀螺，为了更好的传承陀螺文化，所以我才屈指做这个陀螺。